fishing， 什么都没有钓到。Brother， 我们去哪里？去钓鱼 ！Let's go！ 我的妈！哇 damn！ 就要跟团啊！你看是鱼啊，但是我没有看到。是鱼儿。他钓到我不信，我们钓不到啊！好家伙，记住你现在嚣张的样子。那我们就过去了，借一下位。把你的鱼钩后着，哇 damn！ 哦，所以冲了一个，然后再冲一圈。你反过去的时候就手指放开啊，看到吗？漂亮。1 2， 喂，卡住了。搞错了再来。哇，这个降肥，我就不信钓不到。我的葱没有了，嗨了。No， 这边的鱼吃了我的蚯蚓，然后把它换去炒，我的。OK， 我的肥虫没有了，现在有一个长了。哇，我不信我。也是很肥耶，这个虫。很丢。不要反到椅子啊！哇！喂，如果一两个种。Save some battery， 你在跑兵。Conclusion， 我们几点啊？3点钓到现在6点半，一条毛都没有钓到。Fishing， 什么都没有钓到。Fishing，No， 你不要再叫我出来钓鱼了。我真的想钓鱼啊。 Fishing， goodbye。